我是 Sins， 玛丽医院临床肿瘤科注册护士。当初选择 nursing 呢一科，其实纯粹觉得毕业之后收入稳定，所以读住先。但到自己毕业去到医院工作，先真正找到护士的使命感。记得有位骨癌的病人，年纪跟我差不多大。嗰阵时我成日聊佢倾偈，慢慢越嚟越熟络，同佢嘅关系好似朋友咁样。睇住佢由确诊做化疗到离开我哋，我先理解到护士对病人同家属嘅重要性，以及同理心嘅力量。喺照顾病人嘅过程入边，我感受到护理专业点样以生命影响生命。